2025年5月，投资不靠猜，投资要靠专业，而不是靠猜。这句话听起来老生常谈，却道出了一众普通投资者在市场中反复试错的真实困境。正因如此，英国公司这款 AI 驱动的投资模拟平台应运而生。它由曾在伦敦和纽约对冲基金工作过的资深金融科技专家打造，目标很明确，让没有金融背景的人也能用专业的方法管理财富。那么，英国公司到底解决了哪些痛点？一、会说人话的 AI 理财工具。传统的资产配置工具往往需要用户具备一定的金融知识，懂得标准差、夏普比率、风险敞口等概念。而英国公司让用户只需要一句话，比如我想配置一个偏科技行业，适合长期持有的投资组合，系统就能通过自然语言识别，自动进行资产筛选与比例分配。它是少数真正无代码、零门槛的 AI 投资模拟工具，用户体验设计优于市面多数专业级平台。二、投资组合提前过日子。通过内置的历史数据回测与蒙特卡洛模拟，英国公司可以让你的投资组合提前过一遍人生。如果2008年的金融危机再发生一次，我的组合会跌多少？在利率上涨的环境下，我是否过度集中在固定收益？如果未来3年保持中性市场状态，我的回报曲线可能长什么样？这些过去只有机构投资人才能接触的策略工具，如今通过英国公司，普通用户也可以随时使用。三、实时追踪加智能提醒。投资不是一次性动作，而是一种持续维护的行为。英国公司平台每天同步市场实时数据，并通过 AI 分析用户持仓是否已偏离预设风险水平，是否存在板块过度集中，是否应考虑止盈或调仓。用户可以设定定期检查机制，或者由系统主动提醒，做到投资心中有数，风险未雨绸缪。除了个人用户，英国公司也面向专业机构开放。四、企业客户可通过购买企业版使用，多账户管理、白标授权、团队分析模块，甚至可嵌入自家应用，使用英国公司的底层引擎进行品牌再开发。这也正是其商业模式多元化的体现，个人订阅、机构授权、联合品牌合作，3条线路并行发展。英国公司之所以获得英国创新者签证项目背书，不只是因为它使用了 AI，而是因为它真正改变了投资的使用方式，从只能靠专业人士代劳，转变为人人可参与、人人可优化。如果你是普通投资者，希望更科学的管理资产，或者你是金融行业从业者，想寻找一款赋能客户的智能工具，不妨关注他们。如需深入了解如何将这类创新项目作为移民申请基础，欢迎联系我们。我们不仅关注签证本身，更关注项目落地后的实际成长路径。点关注，获得更多资讯。